还是希望说主轴放在问题的提问。好，来，我们可以一位。我们在飞行的时候，我的小腿是外扩的，那这样子在踏点的部分是应该把踏点膝盖的这个地方应该往内设定还是垂直设定？第二个问题，膝转点到底该不该通过轴心？哦，那膝转点应该测量哪个点？我们那个叫做正面的膝关节轨迹啦，我们要去看你踩踏的时候这个膝关节轨迹是不是有直啊。那我说这个东西有它的道理，就是说我们要怎么去调整到尽可能的可以垂直稳定下去，跟上来越重叠越好。理论上这是有理论依据，为什么踩踏垂直分力这样越多越好嘛，侧向分力越少越好。但是它有几个限制，就是你的第一个生理构造，你的关节是不是足以支援做这个动作？假如我今天要叫你做这个动作，可能调整，然后让你可以做这个，可是你的关节不舒服，那你觉得你还需不需要这样做？那我们就要需要修正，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自行车的这些规格是几十年前就慢慢演进定下来的，可是呢，到了有需要检讨的地步。你说你走路脚会不会开开的？不会，你知道吗？男生骑脚踏车。十个有八个膝关节叫做外展，就是外开。十个有八个，可是你看走路，十个有八个外八吗？没有啊。那问题在哪里？坐垫啊，你卡一个坐垫啊。但女生就没那么多啊。你知道为什么女生没那么多？女生的骨盆比男生宽啊，所以这个坐垫是不是就会影响？所以我们要拿捏平衡点，就是说我们不希望你太开，可是呢，在你的生理状况可以支援的状态。还有那个其实是很难调。所以每次有人来，我问他说你为什么要做 fitting， 他说我朋友跟我讲说我的姿势很难看，叫我来找你调整。我说那个我也没办法。事实上啊，没有办法立竿见影，但是呢，可以借由训练，可以借由肌肉的控制得到比较好的结果，所以需要点时间，但是不需要去要求到很完美。主要的要求是膝盖尽量直上直下，那个还是有它的必要性，但是还是要牵涉到说你的生理状况是不是足够可以支援。那脚会疼痛啊，不舒服的话，就要和缓一点。我们的调整还是倾向于会让它比较直一点啊，那是没有错的。但是没有办法完美的话呢，就不要刻意去要求。那第二个就是膝关节，就是我们把屈引放在90度的时候，膝盖的牵垂线可以对齐踏板，对不对？我跟你讲，那个不够精准。就像说我们去上飞轮课，飞轮教练跟你讲说，你的脚后跟就放在踏板的中间，那叫脚后跟法啊，身体不要歪斜，这样的话那个伸展是差不多。那意思是一样，就是说拿来设定 U bike 是 OK 的啦，拿来做公路车或山铁车的设计是不行，不够。尤其是山铁车，山铁车完全不是在那个位置啊！你看斜躺车，斜躺车翻过来啊，那个角度要怎么抓？所以那个并不是很精准的方法。那我们现在有更好用的方法，但是呢，我再跟大家讲这些所谓的看外在标旗对称这些东西都是后面归纳，那个都不是放诸式来解决。最终我们还是希望你可以使用你的髋跟你的膝的发力是平衡。就像我一直讲说，你有没有用你的屁股在骑车啊？你有没有驱动你的髋关节啊？假如你没有驱动你的髋关节，是设定的问题，那就是做的不够后退啊。所以那个不是很精准，但是假如说差很远，那可能有问题。所以我们把它当作这个辅助的佐证啊，但是它不够精准。往前膝关节会用比较多力，往后髋会用比较多力。我们要找到平衡的位置，所以好的设定呢，可能不是一下子就找到。有经验的 fitter 可以帮你找到比较接近，不会差太多。但是比较敏感的人，可能还需要累积一点实际骑乘经验，再回来做点调整。那问一下，是在短时间有效率如何增强爬坡这个呢？好，来第一个，短时间就是不可能的，所有的训练都要有时间呐。好，为什么？你要先刺激你的身体。我们的训练用了一个叫做一般适应症候群 GAS， 就是说你的身体受到刺激之后呢，体能会衰退，那借由休息恢复呢，它会回到原来的位置，然后甚至于突破原来的叫超补偿，你的体能恢复之后比原来更好呢，再安排下一次对身体的刺激，就是下一次的训练。所以它是不断的在重复这个训练上去，所以短时间呢就是很困难，所以你要安排一段时间。那我们讲说基础体能的建立呢，从一个很久没运动，它可能需要1年到2年才有办法把体能调到一个还不错的状态。那假如你的体能已经还不错了，你每年都会去报，好，我告诉你，
你要在3到4个月前就开始排你的训练计划。我说我们不要用意志力去完成一个挑战，我们要用意志力去完成挑战前的准备训练。所以不会说今天报名下礼拜就比赛。好，那爬坡能力哦，爬坡能力你就可以分析啊，第一个就是你的输出，第二个你的体重，他们叫推力比或叫功率重量。登山型选手体重不会太重，但是你的功率也不能太低啊，因为假如说降体重而让你的功率降低了，那也是得不偿失。所以你知道吗，所谓的最佳哈都是要不断的尝试而找到的，不是一下子就找到。还有要看你本身的身体属性，像我们这位同学，他可能短时间训练的效益就没有你好，可是那你频度可能不是他对手啊，你频度可能就被风吹走了。所以功率训练的数据是可以分析选手的属性啊，你属于哪一类，是爆发力、冲刺，还是属于耐力、登山型？有一些数据是可以分析。就除了骑车，如果是慢跑的话，你会哎，对，这个也是好的辅助训练。我常常会叫骑车人去跑跑步，做一点交叉训练、辅助训练，量不用很大。但是其实是会有些帮助，尤其在非赛季的时候，很接近比赛的时候先不要，但是离比赛越远啊，你就可以做一些辅助训练啊，是有帮助。还有没有？好。目前您的经验最高几岁？还有在骑车？我的经验哦，最高我没有特别记录啦，但是70岁以上的很多哦。80岁以上的。80岁的不多，但是我做了3000多个，2、3个80岁以上。但是我会这样建议啊，可以问一下大哥您贵庚？80。80哦，所以你还有在骑自行车？有。那您骑自行车从几岁开始骑？从60年前。60年前，那我这样回答你，就是说，你不要70、80岁才来学骑脚踏车，但是你可以骑到80、90岁。我跟大哥报告一下，我的祖父啦，明前2年生的，他到90岁还在骑自行车，但是他不是比赛，他是当作交通工具。所以说，假如你持续在骑车是可以，但是要注意安全哦。现在骑自行车比较大的风险不是你个人的，而是交通状况。假如说您住在交通比较不会那么繁忙的地区的话，是 OK。还有一个就是说要避开交通尖峰时间，所以我认为你要骑到90岁都没有问题，但是要注意交通状况。假如说70、80岁才开始要骑车，也会有点困难，你要重新去学习一个新的技能，我觉得是有障碍的。还有一个是，这是我父亲的经验，我父亲今年80岁啊，大概5年前我就把他脚踏车没收了，因为他有吃镇静剂的习惯，只要有服用一些药物会让你的精神平衡感比较不好的话，也会建议不要骑自行车。还有其他相对比较安全的运动，其实重量训练是很好的，其实先进的国家像北欧啊、欧洲就会建议中老年人做肌力训练是很重要。中老年肌力训练的训练方法不一样，他们做的不轻哦，可是他们的训练方法不太一样，那个教练是必须要有这方面知识，他还是做重，但是他动作幅度会比较小。好，譬如说我们标准的深蹲会蹲到平嘛，那我们可能不给你蹲那么深啊，你可能不能蹲浅一点，动作幅度会比较小，比较好控制，但是加在你身上的压力可能会比较大，让你有足够的刺激啊。我们还有没有什么其他问题？好，来，想请问一下，休息法的设定高度，到底是我看过有跟有比座椅还要低的，跟座椅平的有比座椅高。休息法，对，你休息法是装在山铁车上，还装在公路车上？我装在公路车。那你装休息法的目的是什么？休息。你有参加铁人三项的比赛吗？对。那你是比赛才装？没有。那你现在安装的经验感觉是怎样？蛮不好的。对对，就是山铁的话就还好嘛，但是公路车怎么装，好像感觉高一点是 OK 啦，但是平的时候就座椅那个部分特别。所以你现在装是觉得装高一点比较舒服？对。可是看起来好像装高一点效果好像比较差一点。我有拍过一集来讲这个，那我简单讲一下啊。休息把这个名称第一个取得不好，因为英文叫做 aero bar， 叫做空力把。所以它并没有休息的目的，但是我们在做设定还是要让你顺畅，只要你骑起来不顺畅趴不住，那当然就没有那个效果了。还有一个公路车装休息把本来就效果不好，大家想想看嘛，只要你公路车装了休息把就有山铁车的效果，那买山铁车是买心酸的嘛，所以一定是效果会打很大的折扣，因为动作系统不太一样，就是你像弯下去，髋关节它弯曲的，所以山铁车呢，它是向前旋转，它的髋没有那么曲啊，所以坐垫会比较往前推，它其实是身体往前，把身体缩起来。啊，这种姿势呢，
踩踏会比较顺畅，但是它适合平路群啊，就不适合爬山，所以山铁车不要拿去爬山。没有错，装高一点感觉会好一点，但是效益就会差一点。所以我都这样跟大家讲说啊，你就聊胜于无啦，不要太计较位置的设定。比如说你做很长距离的挑战啊，握到没地方握了，你还多两个位置可以握，但是它的效果不是很好。简单讲就是山铁车 Aerobike 要放在山铁车那个系的设定系统上，才有办法发挥它的效果。那你只要放在一般公路车上，效果就会打很大针哦。那你假如是说不是作为主要的一个骑乘的姿势的话，辅助的话还是 OK 的。好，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好，再来。那你的问题是什么？就是我在爬坡的时候，我常常都会往后坐，我想用很大肌的力量，但是我常常就是会腰痛到，就是要下车休息。哦。你说往后坐，然后想要用臀大肌力量，但是腰很酸，是的。但是往前坐，用股四头肌的力量又太多了。对，那怎么解决？对不对？解决就是要做一次好的 back fitting。真的，我觉得他的叙述是很精准的，他有讲到他的问题。假如你的设定不好，确实会有他的这种状况。那其实就是第一个设定的位置不好。还有一个比较好的骑乘方法是，第一个把坐垫放到对的位置之外，不是去移动坐垫的位置，因为坐垫有一个这个曲线嘛，它就是你大腿内侧的曲线，它支撑你的臀部，所以你往前坐呢，你没有受到好的支撑，你坐到很后面呢，你的大腿内侧承受很大的压力，因为那个很宽的地方就会压迫你的大腿内侧，所以那个是不对的。其实你应该是去调整你的髋关节的角度，所以你需要比较大的力量输出，你应该压低你的背。有点像旋转骨盆啊，比较不是前后移动的概念，但是要把坐垫放到对的位置。所以坐垫放到对的位置，就是 back fitting 最重要的工作。以前在车店的时候，有人来换坐垫，我就问他说：“你有没有做 back fitting？” 没有。我说：“你的坐垫看起来位置是很不理想的，你应该要做一次 back fitting， 不然怎么试坐垫都不会好做。”他就觉得说：“要我叫他做一次 back， 他就不愿意花那个费用。”然后说：“那你帮我看一下。”我说：“这不是顺便的问题。”假如我今天可以顺便，那也是我累积多年的经验，这也是有价值的啊。何况是我也不是用眼睛看啊，我们还是要做量测，还是要花时间。只是说我的职业敏感度告诉我，你那个是有很大的问题啊。就是我要看出来你的设定是不是有问题是很快的，可是我要帮你找到合适的位置需要花一点时间。所以假如你的坐垫没有放到对的位置，你可能会觉得那张坐垫不好坐。所以一张坐垫要好坐，第一个是要符合你的臀型，第二个呢要测试啊，要放到正确的位置，对的位置包括高低前后还有角度，然后第三个要适度的训练，有没有？有很多人说上卡和没上卡差很多，是差很多。你有没有上卡？我现在还没有。告诉你，上卡是正确的道路。我会鼓励大家上卡，但是我不会语言霸凌你。哦，我觉得慢慢的，先心理上准备好。学生的话，准备他预算也需要一点时间。然后还有你的心理上准备好，然后我会协助你上卡。上卡绝对是有提升效能的。第一个，你的脚有好的支撑，力量的传导会直接，还有踩踏动力形成也会加长。但是不正确的踩踏动作、不良的调脚，还有不合脚的鞋，哦，那都会让你上卡之后会有很多问题。所以上卡要去调整，甚至安全性都是增加的。我们的媒体很喜欢妖魔化卡踏，但是其实卡踏的安全性是更高的。因为只要你去骑的路线会跳动，那你的脚只要跳脱，那危险性是很高的。尤其只要你站起来骑，而且脚踩空了，那真的很危险。我就觉得上卡是正面，还没有？可以啊，可以可以。那怎么如何评判 fitting 之后的一个适应正确性？那我问这个问题是因为我很多朋友他们经过轰轰烈烈的一个 fitting 之后。一开始当然是适应嘛，先骑嘛，可是过一段时间之后好像卡卡的。那因为在以前啊，南部 fitting 分两大群组，一个是就是老师傅看你在那边一直踩然后做调整，那另外一个系列是有很多数据啊动态什么做完之后，可是这一套做的时候是很多店员啊这样根据我的 SOP 就这样弄，数据出来之后应该就是要 comment 嘛，就是哎啊应该要加怎样怎样，可是这个部分往往跟他数据的输出衔接的不是很好，所以才引起说
轰轰烈烈做完 beating 之后，会开始产生这个困扰，说到底是交对了，那这个要怎么样来？而你这个是个很大的问题啊，也是一个很多人会有兴趣的问题啊。我们这样讲啊，我讲的是一般性的原则啊，我没有影射任何在从事这方面工作的人，就是说我觉得比较好的一种方式是要参考数据。我认为没有数据呢，自由新政在现在不是一个好的方法。但是第二个啊，也要去观察客户的感受跟回馈，这是很重要。就是说，完全数据派的还是会有落差。然后另外全部凭经验的没办法放出事来接准，所以我觉得 FIT 不是上几天课拿一张证书就结束。其实 FIT 本身要有相关的很多知识，然后他要不断的跟相关的人士去学习。至少你要懂解剖学、运动力学，你甚至要知道一些运动伤害相关的防治。那还有一个我刚才讲的，除了设定跟换装备之外，身体素质里面就要动作控制，很多时候是这个人他要重新去训练。但是这个部分就是我可以在服务的时候让你体验一下，或者是像我频道里面也有讲一些，但是你要把这个动作能力去固化，你后续要一些辅助训练，比如说你就不会用到臀部的肌力，那你要先做体感训练，知道如何去使用它，然后再做训练去强化它，然后再来呢在踏板上去感受如何使用的出来。那这个也是一个有趣的东西，就是说台中有个自行车，我们就简称叫自行车中心、啊、他也有跟我买一套我 Fitting Bike， 他那有一个课长就问我说，哎，我们有没有一个有效的一个评估，说我们这个 Bike Fitting 有没有效。我说这个可能需要长期追踪啊，因为后续还有适应跟训练。像我就写过一篇文章讲说 Bike Fitting 会不会让你骑比较快，你只要是是非题我当然是会，只要是简答题呢，我就说有的人呢立竿见影，有的人需要一段时间的适应。申论题呢，我可能写两个小时也写不完。就是每个人的适应状况会有很大的差别。所以什么时候是做 Bike Fitting 最好的时机，是在你的训练准备的初期。所以简单讲就是不是你有做 Fitting 就确定。还有像现在的车子不是一体式把手一体式龙头然后走内线，不是你有做 Bike Fitting 就可以决定，是你要去把 Fit 给你的设定经过适应、经过验证、经过调整，最后你觉得稳定，稳定是关键字，稳定了之后呢，你才用这个数据去规划你的行程。我觉得那个是风险很高的事情。那假如说你今天因为那样子的车骑不顺然后来找我，我跟你说你要换这个换那个，你可能要花很多钱，那个你会很难抉择啊。我自己走过那段，我会跟大家说骑车的乐趣其实不一定要花很多钱。好，还有没有什么其他问题？我还有一个问题，刚刚老师有提到，就是我骑车的时候一直没办法握下把，那这个是座舱功率太短还是设定的太短？但是我在握上把的时候，其实我不知道这里的角度几度会比较合适，我在握上把其实已经很舒服，但是我握到下把的时候一直感觉就是不太舒服，而且我的肩颈一直有很多问题。好，你其实你这个问题很大，我们来分析可能的状况哈。第一个，大家觉得不能握下巴有几种可能，是不是落差太大？第二个，是不是太远？但是我告诉大家哦，通常这种问题不见得都是这个问题哦，大多数的设定是空间太小，然后落差也不会很大，但是空间很小是很常见的。那还有一个坐垫的位置，90%以上都跟坐垫位置有关。坐垫位置太前面，导致于空间太小，重心太前倾。那有没有生理的状况？有，现代人哈、低头族嘛，握下巴是不是要抬头？所以抬头颈椎，第一个你可以试试看啊，你把你的颈椎往后，你可以多观察几个人，你可以请别人帮你拍照。握下巴没有问题的，你看看他的颈椎活动度会不会比较好？所以有一些人真的颈椎的活动度受到限制，就是低头太多，抬头太少，所以颈椎会有一些前倾。然后另外一个是肌力不够，没有力量，没有力量就要训练。那多骑多使用下巴位本身就是一种训练，然后另外就是辅助训练，拉水平的拉，垂直的拉，还有垂直的推，还有一个你可以拿那个毛巾做这个等长之后从后仰，然后用点张力，然后可以间歇式的，就是比如说15秒放松，多做几个回合，那个都是有一点帮助的啦。然后再来就是说减少落差，第一个先把坐垫放到平衡的位置，第二个给你一个好
的伸展，这个伸展不要小，不是越近越好，近是有安全感，但是对于长时间的骑乘是不利的。然后再来就是落差少一点，就是比坐垫低一点点就好了，而且甚至平的都没关系，因为现在的车是下斜管嘛，所以车子看起来还不会很难看。可是你要像年轻人骑的车落差很大，或是欧洲选手落差很大，那一定是自讨苦吃的。我们公开的问题先到这边啦，最后呢跟大家做个结尾。我们今天就很高兴的可以在这边跟大家座谈，所以我这边呢跟大家说，希望大家可以给我们单车商务更多的鼓励啊，更多的机会。好，谢谢大家。我们今天要讲公路车要买碟刹好还是买圈刹好，我们要很客观的来看这件事情。